得也好看，和许晴一样喜欢撒娇。哎呀，你好讨厌呀！她结了婚，但是属于西老公喜的状态，上班属于打发时间，就没有哪天不迟到的。她就说自己绝不要小孩，人家自己还是个孩子呢。可我们每个人一旦面对他，就会达成共识，不能指望他负责。重要的工作绝不敢交给他。我们是来上班的，不是来带孩子。看到许晴为什么参加花上特别哭，因为没人愿意带孩子，还是一个46岁的孩子。许晴是参加过花少一的，但是他很排斥。为什么他要接着参加花少二了呢？他说：“我要勇敢，我要学会在节目中成长。”一个女明星，上流社会出身，拥有顶级的社会资源和人脉，但是46岁了，还需要去一个真人秀节目中去成长，这也太奇葩了。你早干嘛去了？你过去40年没有成长。